各位乡亲士大，大家好，大家新年恭喜！我是南投县议员甘肃省，肃省伫遮感谢咱各乡亲士大多年来对我的支持、疼痛加爱护。今年是虎年，肃省伫遮特别祝福咱各乡亲士大虎年行大运，家来平安顺遂，旺旺来，虎年恭喜恭喜！